夏夏，叫什么呀？恐怖吗？来当替班的护士不知道状况，让李友一个人进了洗手间，结果他就把自己的手洗破了，还好伤势不算严重。他从小就这样吗？其实一开始，我们认为他有严重的洁癖。其实我们每一个人或多或少都有一点强迫症，但他的情况似乎没有那么简单。他是觉得四周的环境很脏吗？他不是觉得环境脏，他也不是觉得自己脏。那是什么？细菌。细菌。他知道，人类和细菌是分不开的，所以他宁愿拼命的洗，洗到受伤也无所谓。那他这个病还真复杂。他这个病不是情绪上的，所以我们要找到问题的根源。说服他改变想法，才能把他治好。要说服一个正常人都很不容易，更何况是要去说服一个偏执的精神病患者呢？你愿意帮我吗？你休息好了吗？嗯，可以了。好，那我们进访谈室。好。你们可以进去了。Leo，你好，来，这杯是你的。你好，我是高凯，他是天心，我们是来探望你的。Leo啊，你的手疼吗？怎会不疼啊？你傻呀？那为什么你还要拼命的去洗它呢？不怕发炎吗？这样会发炎的。那你知道什么是发炎吗？那是因为防御系统里面发现了身体里有细菌的存在，当进行抵抗时，体温就会随之而升高。这种状况我们会称之为发炎。正确，100分。那为什么你还要这样做？他刚刚不是说了吗？发炎很好啊，让我知道自己的身体还有抵御细菌的能力。你很害怕细菌？你有没有看过 Mark Turtis？ 有。记得内容吗？大概是说，我们现在
身处的这个世界原来是虚像，而真实的世界是由电脑终端机控制的，所以我们人类就变成了奴隶，是吧？没错啊。其实我们的确是奴隶，不过在奴役我们的不是什么终端机，而是细菌呐。你知道地球存在了多少年吗？差不多45到46亿年左右吧。哎，没错。那你又知不知道，地球上有多少由细胞组成的生物啊？又在地球上存活了多少年呢？嗯？这个我就不知道了。差劲！我告诉你，只存在了5亿到10亿年，而之前的一切都是一片的空白，从来没人知道之前的地球是怎么样的，没有人。你们又知不知道，我们人类又出现了多少年吗？哎，这个我知道，差不多10多万年左右。那还不明白？明白什么？人类的进化过程就只有这么一点，从地球形成到寒武纪，这30多亿年，就什么都没有发生过，是一片空白。你们不觉得很诡异吗？嗯？我记得曾经看过一个理论，说地球在形成后的初期都是处于一个由气体组成的很不稳定的环境内。那这些气体之内有什么存在？就是细菌啊！在所有多细胞生物形成之前，就已经有细菌存在了。那么你们认为，我们人类是怎么出现的？你不会以为人类是由细菌进化而来的吧？肤浅！你以为我们真的比细菌高级吗？细菌的存活能力比人类要强得多得多得多呀！而细菌的繁衍方式其实是自我复制，也比我们简单得多。怎么你们会认为我们是由单细胞生物进化而成，而不是倒过来再退化了？可是我们人类不仅拥有自我的意识，而且还有强大的思维模式。你又怎么知道？嘘，细菌没有啊。我清楚地记得，那是1999年，我在戏院看《Mac Trulis》。哦，我突然觉醒了。我们人类其实一直都是让细菌在操纵着，他们任由我们发展什么科技文明，这些对细菌来说都没有意义呀。他们只当我们是食物，在活着的时候，在我们身体里面寄居我们的营养，在我们死后就蚕食我们的身体，周而复始。他们不会死。那你们说，到底哪一边比较高等？哪个才是真正的主人呢？啊？我现在终于知道，你为什么你要把你自己叫做 Leo。你想要像电影里的 Leo 一样，去拯救这个世界，拯救人类。没用的，高先生。电影都是骗人的嘛。
实际上，我们根本就没有跟细菌对抗的能力。我们终究有一天会灭亡，之后让细菌重新掌管世界，我们必死无疑。即使知道真相，又有什么用？没用了。佛观一钵水，84000重。这是佛家说的微观世界。从开始到终结，我们众生的数目根本就没有多过，也没有少过。你说是细菌去创造人类，为什么就不从另外一个角度去看？是我们和细菌根本就是没有两样的生命，我们一直共存着，喝的是同一样的水，呼吸的是同一样的空气，生而平等，根本不需要分主仆。说得对，我怎么没想到呢？我们有一个朋友叫花子，他曾经跟我们说过，当人死了之后，就会埋在土里，从泥土变成养分，养分又会种出蔬果，蔬果就会成为我们的食物，这就是生命的循环系统。而你最害怕的细菌，应该只是生命中最小的一部分而已。所以，我觉得你真的不用怕。明白了。明白了。你看，没事啊。没事啊。我也没事。真没事啊。说了没事。来。喝吧。真的没事啊。好玩吗？这个给你。护士，干嘛？六怎么了？你不是要拿佛经给我看吗？怎么没有啊？你想要佛经啊？那我去拿，你等等。快点啊！想不到你对佛学还这么有研究。对啊，我也忘了什么时候看过了，真的是好奇怪啊。可能是你的潜能又被激发了。应该是。